我现在怎么办 ？Pete, Norman's cure is ready. He's headed to the lab it's at now. Can you follow? Not without alerting him. 一定会被发现。Sable's coffee today. Her men are set on double secret probation alert. 加倍警戒状态。I've almost got the location. 有好准右耳。这应该不会那个吧？我可不可以电他、啊？我好想电他哦，电一下好了。哦。嫩，这个应该会傻傻站。哦，呀有呀，干什么东西？我觉得这是好的一个开端，不是吗？啊，帮我配一下音。哇，不是这里啊！哇，乱倒哎、欸，好呗。奥北岛，奥北岛一下咪？什么叫做奥北岛？奥北岛母汤？我们要走到那边，然后设定密码。不过我觉得这三个应该要先撂倒，不然会被发现吧？我觉得，我认为，完了，要被发现了！B 那里啊！No， 爽！快点，快点，快 ！Okay, July 18, bingo. Bingo. 哦，调查实验室，哇塞 ！Super creepy. Super creepy. Devil's Breath Lab. What are these things? 这什么东西？圆形手榴弹？这边还有什么可以看的？哇，这个柜子里面一堆，这个是什么东西啊？怎么都长一模一样 ？Wow, Norman wins the fancy map contest. Wow, looks like Norman's tracking Dr. Michael's movements. 可以追踪行踪。哇，被监视哎。This shows all of Oscorp's 防御。Sable troop deployments. 然后再是巡逻队。I bet I can find the Devil's Breath Lab with this. 哇，这也太多了吧 ？Must be an Oscorp property with a ton of Sable protection.Frequented by Dr. Michaels， 各种博士，马上就对得到这样子，在这肚子里面装蛔虫是吧？肚子里头装蛔虫。研究日志。The whole project has gone to hell. GR27 is a cure, not a disease. But try telling that. 不是病源。用来制造恐慌。公关消毒。Devil's breath isn't a disease. It's an attempt at a cure. 制造特效药的结果。I almost can't believe it.魔鬼之息是制造特效药的结果，可是为什么会让他们生病呢？这不是很奇怪吗？怎么那么矛盾？他就是解药，但是却，哦，蜘蛛！实验蜘蛛哎、欸，写什么？生物电能、光学伪装？哇，超屌实验！还有没有？These patrols cross Dr. Michael's path. Devil's Breath Lab must have a Sable presence. GR27. 有。The code name for Devil's Breath. 找到了，找到了。我们有坐标了。Isn't that? 那天堂在哪里啊 ？I knew it. 10th and Cathedral, Oscorp's records department. Perfect place to hide a secret biotech facility.李事件。What is this? And we are rolling. 这是什么实验品 ？We'll be right next door. Just relax and let the medicine do its work. 让药发挥作用。不要担心，不要害怕，妈妈在。这个会治好的，放心。我要帮他做治疗。发生什么事？我操！哇！哇！
哦！哇！哇！哇！他把他爸妈给杀了。Armin and Otto, they started all this. They created Lee. 创造李的就是他们。I have to get this. What? 是蜘蛛哦。哇。Who's there? 哇。没事在那边看蜘蛛干嘛？快点 ，Kobe， 快 Kobe。哇、哦！完蛋了，完蛋了 ！Oh my god！ 哇，那蜘蛛在旁边，干，我该不要被咬了吧？干，不要，会死人！别 ！We have a breach. High alert. Oh my god！ 那个蜘蛛，哇，身上一堆蜘蛛在爬，我的天哪！哎呦呀！快走，快走，快走！所以说，李会想要报仇，就是因为他害他变成这个样子啊，诺曼害的。哎、欸，你好，嘿，清光了，啊，哇，被发现了，哇！被发现了！哇哦！哇哦！哦！哇 ！Oh my god！ 哪来得及？哦！你在一起好了、啊。You're amazing， 你真厉害！我就只在，没事。呜、哦，It's all so much to take in. Harry sick, Norman and Lee, and Dr. Octavius. 他把全部事情都告诉他了。This is all my fault. No, not this song again. You are not alone anymore, Pete. Let Miles and me look after Feast. You find Norman. You find the cure. 是他阻止了，他是阻止了哈利没有办法获得治疗。可是这都没办法啊。对啊。这种东西真的很复杂，不是所有人都是邪恶的哦，只是他们有他们的理由。哇，这个蜘蛛一直在身上跟着呢！天啊，我大概能够揣出这个蜘蛛的用途是什么，好不好？啊，到时候大家应该都知道蜘蛛的用途到底是什么了。convince them to give up this crusade for revenge. They've both done so. 复仇之战。They can't throw their legacies away just to spite Norman. 哦，直升机被坠毁了。富吉先生。呀。我去稍微看一下蜘蛛人富吉先生的资料。他好像人格分裂吧，人格分裂的一个状况，这说起来有点复杂啊。其实这个角色真的蛮特别的，这个坏蛋啊，很特别。啊，诺曼被抓了。啊，如果有人对富吉先生有兴趣，可以去查一下。我就上网去查一下他这个怎么讲，就好像他身体里面住着两个人吧。然后呢，马丁也不是真的马丁啊，
反正就是两个宿主在一个身体里面那种感觉。两个人格在一个身体里头。啊，这个其实我也说不是很清啊。啊，如果有观众呢，可以非常的，可以非常的去理解啊，可以去理解这个富吉先生的这个人格的话呢，啊，非常了解的话啊，欢迎在这个影片下面留言，好吧？这我就不多说啦，我怕越说越错啊。喂、喂，加加，喂加，拿枪试吧。差一点，再加把劲！你这个拿火箭筒的想干什么东西？哎呀！哎呀！哎呀！哦！我的手下可以应付啊！又开始了。我警告过你，不要来掺假货。哥就是要掺假货，怎样？呜呼！来来来来来，通通都解决掉。上面最后一只，哇，居然在这里啊！这个我怎么录得到你啊？哇，你怎么站在这上面的？哦，终于结束了。哇，喷射哥出现了！啊，又想抓我！不要抓我！哇哇哇哇哇哇哇！说真的，我还不太会打他们，真的，我对他们还不是很了解，打不超过五次啊。没关系，我开这个护甲作弊模式，哈哈哈。啊，都被你在上面去了。下来吧。哎呦，想要火箭筒干什么？水啊！你也顺便下去吧。哇哦！太多了吧？怎么多啊？放水啊！哇哇哇哇哇哇！我直接秒杀，我直接被秒杀，然后还有谁？哦，没了。终于结束了。开门啊！有。Why are you so heavy?为什么这么重？哇，后面，哇，要跟他打了，哇，怎样？ You harass my men, destroy my equipment, and cost my client millions. 损失几百万元。The reason should not kill you right now. Listen, I don't like you, you don't like me, but Lee has your client inside this building right now, and he's gonna kill him if we don't do something. We could fight each other, or we could fight Lee, but not both. 也嘛，同时进行。这就是我的理由，有没有？忍住了。Yeah. You will help me secure Norman. After that, I make no promises. Works for me. 但是结束之后怎么样？我不敢保证。哇哦！哇哦！跟来了。You secure Osborne. I will talk to them.哦，有朋友真好。Okay, Lee, no more running. This ends tonight. 今晚就要画上句点了。难道这是跟
这个是跟腹肌现身的最终战。哦，有带上去，然后我来了，没别的路了。怎么走啊？要往下吗？哇靠，无底洞哎！这边也没说要怎么走，是真的要往下的意思？果然是往下，早点说嘛！呜呼，下来了！哇！I know about the accident. I know what happened to your parents. The accident. 意外. You sound as clinical as Osborne. 超级腹肌先生，我差点掉下去。My parents died because of me, because of what Osborne did to me. 因为这样爆炸有没有？然后他父母就死掉了，产生了这个腹肌能量。I tried so hard to make my parents proud. 这边都有在解释啊。But to truly honor them, Osborne must see justice. I won't let you do this, Martin. 嗯嗯，人呢？上面。哦，呵呵，没看到。然后回到他办公室，他办公室，嗯。Lee's pain, his anger, 这痛苦和愤怒 ，It's fueling his power, 拉更强大。被吸出来了，不久前，怎么突然又来个不久前啊？这不是那个博士吗？血清，血清做出来了，可以治疗他这样子。这是唯一的样本，啊，这是他的，这唯一的样本。I'm sorry. It was an accident. I was trying to help. Now, you don't help people. 你才不是在帮助别人。哇！哇 ！This won't bring your parents back. 至少可以血池。Why do you insist?I'm trying to save this piece of scum. I'm trying to save you, Martin. Don't let revenge win. Fight it. Don't let 仇恨占据你的心灵了。哇！哇哦！开铐，开铐。怎么打呢？打败你。哦，大家知道怎么打，打法都差不多。打法都差不多。我。哇！哇！哎，他刚睡，哎呀，快恢复原状了。有，他刚有恢复差不多百分之一，哦，百分之二十的感觉。陈杰在，斯巴拉西，这个刀要小心一点，被挥到可是会算伤害的。
真正的马蒂。这是我真正的模样。哦，消失。哇哇，开烤了！我靠我靠！哇，我都忘记这招要跳了。哇，要死了，放招一下。哇，被打趴了。马丁，醒醒，你是善良的。对抗他。哇，仇恨到极致了，哇塞。已经超灵体附身合体了，已经愤怒到变成这种程度了，可见奥斯鹏是怎么的邪恶。哇，故人怨到这种程度。哇哇哇哇！打打打！不要再给我创造了！呜，好大心魔！靠，这个心魔超大只！下去吧。哦，不不不不！哇，下去吧你！哇家！哇家！哇家！哦，痛痛痛痛痛！哇哇，混乱啊，你让我直接在那边慢动作。会死会死，一堆人一堆人。我下去下去，乖乖。下去下去，我靠，超级死不了哎！怎么可以这么硬啊？哇哇哇哇哇！人太多啦！会死！哇哦！刚才我突然黑画面，哦，终于我差点死！哦，哦，还好一次去了。哇！哇，还来呀、啊！踢！哇！我会再回来的。啊，心魔已解除，积极乐观。Osborne needs to pay， 必须付出代价。But this is the wrong way, Martin.哦，这是在讲一个贪图名利，然后呢，导致所有人都要复仇的一个概念。
啊。Useless. 啊！完了，这紧接而来的直接就，哇塞！我要破了，哇，居然没破。最后一个 boss 了，样本。Yeah！ 哇哇哇哇哇！哦，快点抢啊！不知，射一下这样子，哦，马上被抓到，哇，被打好惨哦，哇，抓到了，哦，战衣都破成这样子，昏厥过去。哦，哇，死定了！不讲话就没事，那边凹头，你西亚利。That look on your face, you can't imagine how satisfying it is. 大快人心。哟。Ready for your final act? 最终章啦。根本是雷啊，雷队友有没有？也不算，他也不算队友，那个是雷人值。哇，失败了。Hey, where's Otto? Gone. 走了。Not worry about him right now. He needs a hospital. No, no hospital. 哇，重伤了，不去医院。Feast. 我被带走了。我马上把叠完的拨开。这里没有医生，主要是我。哇，现在开刀。帮蜘蛛人开刀。想要感谢我就别死。哇 ，NJ 看到蜘蛛人重伤。可是，如果面罩一脱下来，不就被认出来了？他这个会不会有人哎，想把面罩拉下来啊？想要知道蜘蛛人到底是谁？还是说他们都非常的有默契，不把面罩拉下来？还是说都没有时间拉面罩，先治疗再说？ He'll live, but he needs rest. 不过需要休息。梅在哪里？哇，梅婶重病，应该是那个病毒的关系啊。怎么会这样子？刚开始不是好好的吗？虽然是有点感冒吐血，难道他一直强忍？抗血清在他手上，就有办法救梅婶了。Maybe Spider-Man needs help from his friend Peter. 需要他的朋友彼得帮忙。Peter helped build those arms, remember? If anyone can find a weakness, it's him. 好，只有彼得找得到，去研究那个手臂的弱点。Go get him, Tiger. 上吧，小老虎。哇，
这只蜘蛛出现了，就这样子走了，留伏笔是吧？啊啊！我懂了，我懂了，躲在箱子里面。哎 ，All right, no。哎呀，一个实验品，实验室实验性蜘蛛。Maybe it's this one. No. 啊啊！哇，他把他拍死了。然后。他就有了超能力，新蜘蛛要登场了，新蜘蛛人，黑蛛，啊，咬完就打，咬完收工，然后被打死了这样子。那么之后我们的 Spider-Man 就会有帮手了，有没有？我们的超级小帮手。